在我的选区，其实最吸引人的应该就是古迹。其实它最重要的是一个城市的缝合，把城乡的距离拉近。为了重北轻南，现在我们的小英政府重视台南，所以从绿能、从轨道、从水环境、从数位、从城乡，在这五大计划当中，我们希望能够给予台南更好的发展。所以这1000亿对台南太重要了，都很好吃，因为基本上我们可以想到的瓜茶帮、瓜粿、肉粽，还有沙白鱼梅，这都是在我选区的小吃。所以我常常在台南都会带一些小吃，然后就带来我们这个台北，然后放在我的这个台南小吃懒人包的一个冰箱里面，然后供我们所有的助理还有我们的记者可以一起享用。我是陈宁飞，我在卧草立委给问，7月8号等你来问。